巴铁一波未平，赛铁一波又起，武继奇终归是盯不住了。而巴铁和赛铁连连出事，乱局的背后有一个共同的幕后黑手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斗观天下。这段时间中国网友揪心的事儿真是不少。巴基斯坦暴乱，前总理被抓，尽管伊姆兰汗被释放了，但是谁都清楚这件事儿没那么容易平息。可就在巴铁一波未平的时候，赛铁一波又起了。塞尔维亚此前的2起枪击事件处理的也算是可圈可点了。尤其是在事件发生后，塞尔维亚政府第一时间下令收缴所有的非法枪支，而这样的动作在枪击事件不断、血腥周末成为一种常态的美国，尚且都是可望而不可及的。但是塞尔维亚枪击事件后续影响却并没有就此结束，并且一把火烧到了武继奇本人的头上。枪击事件发生后虽然塞尔维亚政府积极采取了措施，但是塞国内的大规模抗议却并没有因此停止。最终武继奇不得不对外宣布自己将很快辞去执政党主席一职，并对此做出进一步的解释。塞尔维亚也将提前举行大选。尽管武继奇强调塞尔维亚国内的抗议不会跟2014年的乌克兰一样，但这场针对武继奇抗议活动的背后明显有着不简单的背景。针对枪击事件，武继奇可以说是第一时间采取了措施。大规模抗议活动当中，关于控枪的呼吁，武继奇也有了明确的举措。可是抗议活动却并没有停止的迹象，甚至还有着愈演愈烈的趋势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一些主要抗议活动的组织者正是塞尔维亚的反对党成员。这些反对党的成员一边说组织抗议活动不存在党争，一边却在煽风点火。抗议活动不仅一度混乱，还有人在里面喊出针对武继奇的口号，极力煽动针对武继奇的反对情绪。说到这里，相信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，这明显是另有所谋，并且这件事的背后绝对不只有一个塞尔维亚的反对党。巴铁和赛铁接连出事，而无论是巴基斯坦还是塞尔维亚乱局的背后，无疑都是有着一个黑手的。这个黑手武继奇也很清楚。在塞尔维亚国内出现大规模抗议的时候，一则关于武继奇与犯罪团伙有联系的新闻迅速被美国媒体报道出来。武继奇表示自己很清楚这件事是谁干的，也清楚消息来源是谁给的。但是从面对大规模的抗议，武继奇却选择辞职来看武继奇终究是顶不住了。对武继奇亲俄不满的人终归是选择了动手，而这一天似乎早有征兆，武继奇也早就看到了这一天。之前西方持续施压，要将塞尔维亚拉入反俄制裁的行列。武继奇就说过，塞尔维亚可能顶不住西方的压力，最终选择对俄罗斯发起制裁。武继奇当时也强调自己会尽量拖延时间。可是现在很显然，武继奇拖不下去了，西方也忍不住了。俄罗斯该为此事做好准备，中国更应该保持警惕。好的，这个话题先聊到这里。